早上好，快起床，不要在闷头睡大觉，摆摆手，扭扭腰，坚持锻炼身体就好。饭前洗手，饭后漱口，将细菌赶走。吸烟喝酒，大鱼大肉，会让自己变丑。垃圾再少，随手就丢，地球难承受，这是人类的家园，爱护要大家联手。温暖的家园，美丽的地球，明媚的愿望，有蔚蓝的天空，要热爱微笑，做热心环保人，快乐会伴随左右。亲爱的朋友，大家一起走，亮亮的歌声挥动你的双手，看健康值多幸，做健康快乐人，有美丽的笑容，快乐会伴随左右。我扭成屁股，跳着大步，长途跳着街舞，牵着手带着小跑步，啦啦啦啦，健康运动，一起看健康知道是做健康快乐人。犬猫抓伤，尽快注射狂犬病疫苗。哇，雨下的好大呀！正好在这儿避避雨，等雨小一点我们再走。爸爸，早上没看天气预报呀？早上忘记看了，真是。气象预报我常常看，但是我有一个疑问，一直搞不懂。什么问题？是什么问题啊？你们知道不知道局部地区是什么地方呢？那儿差不多天天有雨。局部地区是指在预报区域内有不能确定的小范围的区域，比如同一个城市里，城南有雨，但是城北无雨，城南就是这个城市的局部地区了，懂了吗？那就是说，由于没把握，才这么说局部地区了。对呀，今天我们这里下雨了，这里就成了局部地区了。终于发现一个跟古代一样的了。我们那时候测算天气也经常不准的。你们古代还不是只靠看天测雨？不光是看天，师傅还教过我通过观察疾病来推断天气呢。不会吧，那么神奇啊！其实也就是观察患有关节病、哮喘等病人的症状，比如关节病人出现关节疼痛加剧等，天气将发生变化的征兆。厉害呀！也不知道师傅现在怎么样了。你别难过，我们也是你的亲人呢，大家都很舍不得你的。我没事的。雨停了，我们准备回家吧，孩子们。太好了！太好了！阿吉，我跟你唱歌吧。你就像那冬天里的一把火，熊熊火焰燃烧了我。太好了，阿吉笑了，阿吉笑了。小鱼，谢谢你。哎呀，好痛啊！怎么了？怎么了？阿吉，你的腿受伤了。没什么，就一点点疼。让我看看你的腿啊！哎呀，真的被狗抓了！阿吉，你这是怎么弄的？就是中午登山的时候。阿吉会回到过去吗，爸爸？不知道，说实话，小鱼啊，这个我也不知道啊。妈妈，你不怕阿吉回到过去吗？傻孩子，我也舍不得阿吉走。但是你想一想啊，如果你消失不见了，我和你妈妈该有多着急，多想你呀，是吧？是这里没错呀。
怎么样才能回去呢？爷爷，你还好吗？你有想阿吉吗？阿吉非常非常的想你。小狗，怎么了，阿吉？怎么了，阿吉？我没事儿，没事儿。小狗狗，过来，过来。啊？呀，怎么受伤了？事情，就是这样了。爸爸，怎么办？阿吉被小狗抓伤了。阿吉啊，你有没有觉得头疼啊？我没什么感觉。爸爸，赶紧开车去医院，我们去看医生吧。喝点水会不会好一点啊？让我想想狂犬病的初级症状啊，应该是……爸爸，你说什么呀？阿吉啊，你有没有觉得倦怠、头疼、恶心和全身不适？有没有这种感觉？没有。我说的这些啊，都是狂犬病的症状。你没有，那最好了，没有就好。爸爸，你确定阿吉没事吗？不能确定。电视里不是常说，万一被犬猫咬伤，要及时向家长或老师报告，及时获得伤口处理和疫苗接种。好像……我也没什么感觉，不用那么麻烦了吧？不可以的。受伤的部位、伤口的深浅、大小、入侵病毒的数量以及毒力等因素不同，就决定了潜伏期有所不同啊。这个还有潜伏期呀？咬伤部位在颈部以上且伤口又重者，潜伏期可短至数日；咬伤四肢远端伤口轻者，潜伏期较长，甚至几年呢。我本来以为这是很轻微的伤，自己配点消炎药敷敷就好了。不行，还是赶紧去医院吧。根据检查，他暂时没有狂犬病的症状。哎呦，那就好啊，那就好啊！太好了。不过要对伤口进行消毒处理，还要接种狂犬疫苗预防才可以。那应该怎么做呢？彻底清洗伤口是用3%至5%肥皂水或清水充分的冲洗，而且要用流动的水。医生啊，清洗伤口有这么多讲究呢？哎呦，你们记住，以后被犬猫抓伤、咬伤后，要立即用肥皂水彻底冲洗伤口至少15分钟，然后用2%至3.9%或75%酒精涂擦伤口消毒。我知道，最后再包扎起来，对不对呀？伤口未伤及大血管，尽量不要缝合和包扎。伤口处理后接种狂犬病疫苗。如果多处贯穿性皮肤咬伤或抓伤，黏膜被动物体液污染的，就要注射狂犬病疫苗和狂犬病被动免疫制剂。医生，狂犬病的发病是不是也是有一个过程的呀？第一段是前驱期，可持续2至4天，患者有倦怠、头痛、恶心和全身不适等。第二段兴奋期，患者可出现不敢喝水，怕听到水声，怕风，怕声响，可出现大汗淋漓、血压上升、高热等，会持续1至3天。那第3阶段很严重吗？第3阶段就是麻痹期，患者肌肉痉挛停止，全身呈迟缓性瘫痪，最后因呼吸循环衰竭而死亡。不要紧张，你们及时来检查，注射狂犬病疫苗，慢慢就会恢复如初，不会得狂犬病的。没事就好，等下接种1次狂犬病疫苗就可以回家休养了。狂犬病疫苗跟普通的疫苗可不一样，
一般要在咬伤当天以及以后的3、7、14和28天，各注射狂犬病疫苗1个剂量才可以。医生啊，我听说患狂犬病的动物咬伤或者抓伤人之后，病毒就通过伤口进入人体。还说人的皮肤伤口接触被狂犬病病毒的唾液污染的物品，比如说木头、石头、树枝也会受到感染，是不是这样的呀，医生？是的，所以城乡对所有犬只实行定期免疫接种狂犬病疫苗。对已免疫动物发放统一的免疫证明，佩戴免疫标识。哎呦，通过给动物注射狂犬病疫苗，保护自己也保护社区群众，那是非常有必要的。我希望我永远不会被有狂犬病的猫狗伤害。狂犬病不一定是被狂犬咬伤，可以是健康犬带病毒的猫、鼠等动物的。什么？老鼠也会传染呢？那可真是防不胜防呀！一旦有动物咬伤，一定要进行伤口清理，然后来注射狂犬疫苗。爸爸，我们赶快回家消灭老鼠吧！